奈何之下，老母娘只好造下铁臼，在山坡红碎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圆胎脖子，设一个大千石旗来洗澡，趁机会牵衣携收回礼天老母娘，还设一个大千石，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，趁机会将大家的牵衣牵鞋都收回礼天。众佛子就醒来，不见母面，又不见牵衣鞋，可在哪边？众佛子就醒之后，却见不到老母娘，又不见牵衣牵鞋。为娘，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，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老母娘，因为要与众圆胎脖子分离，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，并且呼唤众